今天我们迎来了丰田埃尔法的升级时刻。首先是音响升级，一套高品质音响安排上，环绕声效果超赞。接着便是阿尔派高清大屏，旧的屏幕功能有限，显示效果也一般，新大屏一装上，瞬间科技感拉满，高清显示，流畅操作，多媒体播放都更顺手了。这升级后的埃尔法驾乘体验直接拉满。